我直接搬到这边来做一个测试。我刚刚那边空间太小了，然后你搬过去充电的时候，它会有一句说，充电的时候它会有语音提示。我先让它清洁，然后测试。好，等它走到这边，然后回家。如果测试的话，还是从充电出发，它才会记得轨迹，然后充电才找到家，效率比较快，然后它回去的轨迹会比较顺。所以它才会记得它的路径轨迹。然后你等它充电的时候，它会有语音提示。我等它回去。OK。有没有开始充电？然后，因为是110的电所以220的马达，吸尘马达无法作用。那刚刚的语音提示就是说，充电的时候它会叫你取下拖布支架。这个要记得取下。这个是有时是故障的原因之一。包括说，你看，它上面有一个痕迹水渍，这个还是要取下来。OK， 好，测试结束。